今天给大家推荐一款适合小宝宝吃的小零食蛋黄蓉豆。掌握这几点，你也可以成功。一颗蛋黄放在无水无油的容器中，柠檬汁去除它的腥味，高水打发至提起，不易滴落。如果你不会看这个状态，那就4到5分钟的时间。打发好的蛋黄中加入奶粉，充分的混合均匀，一定不要让它有小颗粒。倒入裱花袋中，这个地方可以去预热烤箱了。然后接下来就是挤小豆豆，这一步需要一点点的耐心，不过看孩子吃的那么好也就值了。挤好的小豆豆放入提前预热好的烤箱，上下火90度，烘烤70分钟左右。到时间不够的话，可以再加个10到20分钟。烤好的蓉豆，它轻轻的一推就能够推动，奶香浓郁，非常可口。